还在这吧嗒吧嗒嘴。小懒儿，藏什么躲什么？快拜见你的二姐！你讲不讲理呀？在后面你就勾我背心儿。哎，果果，这是你的弟弟，哎，亲弟弟啊，一奶同胞。你，小家伙，是谁呀？老二、老大。老大。哎，别和那个较真儿啊！别和那个较劲儿啊！去找果果姐玩去。我看见来了。我看够呛。还行，他见过小猫，他不害怕。他是不害怕，但是他容易。发脾气。嗯。你瞅瞅。干嘛呀？我看到你小时候那个优良品质都哪去了？和小猫可好了，带着小猫玩儿。你这现在大猫小猫你都哈。哎。小老大也不怕，也敢和对方互哈。你看，他是有点害怕，但是气质上还拿捏的妥妥的。撤退也要慢慢的撤退，是不？把耳朵放正喽，别往后背，往后背那是害怕。对，要不要？再喝口羊奶压压惊。老三呢？你做鞋的啊？你又搞骨头鞋？老三的眼睛还挺有特色的。干啥呢？这家伙？我去，哎呦，太笨了！这老二逮着个小猫粮在那嚼呢。那咋笨呢？你挺厉害，第二个吃猫粮的就是老二了。你到现在一个还没嚼进肚呢。太大了。你老三这么长时间都能嚼两三粒了，嗯。这里还有猫粮，吃不吃？都是海鲜味的，鸡肉味的吧？但就算鸡肉味的，闻着也有像有点鱼味似的。嗯，不吃啊？切，看来你还是个吃奶的娃儿。没事，大一点，越大越厉害。好看呐，好看，干啥来了？嗯？嗯，过来吧，嗯。对，好看，能喝点不？不行，都白喝。不该喝。咦，果果咋没了？出去了咋的？没看到。果果，你是来看宝宝来了吗？对，弟弟妹妹嘛。嗯。哎呦！我看果果的表情。果果。
来，那小弟弟比较好玩。来，胆子大。小弟弟来。要不小妹妹吧。小弟弟过来，来来来来了。哎呀，来了，那小妹妹也小弟弟们都过来。往前走两步嘛。拿过去一个。把他弟弟妹妹拿一个。来来来来，带你拜见果果姐姐，你快过来呀！哎呀，谁和你摔跤了咋的？果果，你说来了，老弟。这是你弟弟，弟弟不认识姐姐呀，姐姐也不认识弟弟，你瞅着吓跑了，钻小黑屋去了。